旅行为什么会上瘾？为何会有疫情后的爆发型旅游潮？40年的岁月，身为一位国际旅游团的领队，得以足下留迹60余国，曾经历练北美洲、欧洲各100余趟团体行程，一肚子的故事，只想同您分享。常态的欧美团一般都是10到13天，曾经也引领过32天的团体旅游，行程走到第3个礼拜，且不讲团友，就连领队都想回家咯。说句玩笑话，内衣裤正反面都穿过，再走下去就要穿侧面了。但是等到回了国，相片洗出来，那时还在胶卷时代，团友会打电话来问说，那个有3个绿色洋葱饼的教堂是在哪呀？第二个问题肯定会问，我们下次去哪里游玩啊？旅行社最喜爱的就是回头客、忠实顾客。对于专业领队，最害怕的也是回头客，因为所有的笑话、故事都已经凉透了。但经历了40多年的旅程，证实了这完全是杞人忧天的顾虑。因为同样的行程，从来没有再见过同样的团友，想必他们必定只愿展开另一个新的旅程。这样的现象让我终于明白了，同船过渡是多么难得的机缘，常常团友免不了会提起的。晚上在酒店聊起旅行会上瘾这个话题，往往是旅途中的突发状况。其实就这个话题，领队一般都会避而讳之的。如今事过境迁，不妨说说吧。很久之前有一天，我团体领队与旅行团搭乘旅游大巴士一同前往拉斯维加斯。那天早上11点，我们行驶在I-5高速公路 Mojave Desert 西缘上，天气极为炎热，摄氏度超过51度，创下50年来的温度最高纪录。不夸张地说，高速公路的水泥路面都可以煎蛋了，名副其实的 Sunny Side Up 荷包蛋。可就在这时，观光巴士水冷却系统发生故障，车子因为引擎温度过热停住不动了。我们这才意识到这个突发状况可能对我们团友的安全以及后续的行程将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我与大巴司机开始讨论应该怎样处理这个问题，总结了以下几点。第一，打开大巴士的顶窗孔，让车内气流流通，以利于散热。第二，为了让大家的身体水分不至于失去过多，我们向每个人分发了饮用水，每趟进沙漠地区都会预先准备6瓶2公升装的饮用水。第三，当车辆停扎在路边冷却时，我们让团友们下车到车边阴凉处休息。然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就是我们需要其他交通工具接替大巴士。我沿着I-5步行向第一个休息站 2.8 英里走去，抵达后安排食品和饮料，并且使用公用电话，当时手机还未普及，联络了当地的旅行社，协调接替车辆。因为沙漠地区日间气温偏高，一般团队抵达拉斯维加斯后都是分房休息，自由活动。那天晚间10点抵达当地酒店，团友们晚餐后还有7小时的休息时间，实属万幸。更让人感动的是团友们的反响。晚餐后，团友们拍拍我的肩膀，说辛苦你了。在旅行中总是会发生一些不可预知的突发事件，然而当我们遇到问题时，我们总是可以选择积极应对和解决。当我们齐心协力，我们可以打败任何困难。这就是旅行的真正精神和魅力。所以说，旅行不仅是去看美景和体验新文化，也是经历任何困难后克服困难的过程。这个过程不仅可以使人成长，更可以使人体验到旅行的魅力。探险与探索是人类的天性之一，从史前时代开始，人类就不断向外拓展，征服未知的领域，探索未知的地区。从探险家哥伦布到探险家阿姆斯壮，人类一直在寻找新的挑战和冒险。这种精神和探索的欲望深深植根在我们的基因之中。当我们不断地展开探险时，我们学会了如何应对各种困难。我们需要跨越语言和文化差异，并找到解决问题的方法。当我们与不同的人相遇时，我们需要用开放的心态去了解他们的习俗和文化，并学习应对多种情境的能力。正如上面所说，同心协力克服困难是旅行过程中的一个精神。当我们旅行时，我们总是与不同背景和心态的人交朋友，共同面对各种困境。我们必须通过合作和理解，共同找到解决方案和克服挑战的方式。
这种精神让我们更接近重要的价值观：友谊、尊重和合作。通过这样的过程，我们可以发展一种对生命和探索的新理解。当我们跨越文化和语言的障碍，遇到不同的挑战时，我们将成为更有包容性、更有同情心、更有勇气的人。这种精神也让我们更加珍惜这个世界和这个地球，并且更加关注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因此，同心协力克服困难是旅行过程中一个非常重要的精神。它让我们以一种更加开放和平和的方式看待世界，从中获得更多的喜悦和意义。感谢您看到这里，40余年的历练，一肚子的故事，希望还有机会同您分享。